大家好，我是小曼姐。刚才大家是不是看到我在咳嗽呢？其实我本身是不咳嗽的，我这是为了表演一下咳嗽的痛苦表情。今天呢，就来给大家聊一聊这个咳嗽的话题。经过了这3年的疫情，我们很多人都落下了一个咳嗽的病根。在我们去年被新冠感染期间，我们都饱受了咳嗽、嗓子疼带来的痛苦。还在咳嗽的家人们、朋友们，请注意了，有4种食物尽量少吃，最好是不要吃。一旦吃了，会越吃越咳。那么是哪4种食物呢？接下来呢，小曼姐马上给大家一一道来。请注重身体健康和正在咳嗽的朋友们，一定要认真的看完本期视频，这一定能够帮到您。请给视频点赞收藏一下，以免忘记了，还可以打开视频来再多看几遍。好，言归正传，说重点了。吃什么会加重咳嗽状况呢？下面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咳嗽需要远离哪些食物。那么第一种呢，就是辛辣食物。辛辣食物具有很强的刺激性，如果人患有咳嗽，仍然还使用辛辣食物刺激的话，这就会导致人的喉咙持续发炎，喉咙长期不能消肿恢复，从而会让咳嗽变得更加的严重了，甚至呢还会咳出血丝来的症状。这种情况非常不利于治疗咳嗽的，反而会使咳嗽更加的严重了。所以呢，如果咳嗽的朋友一定要牢记，不要再吃辛辣刺激食物了。第二，酸性食物，比如说山楂、橘子，都是咳嗽的人不宜食用的，因为食用酸性食物会增加胃酸液以及唾液的分泌，然而唾液的分泌过多呢，就会使得人的咳嗽痰液增多，就会加重咳嗽的病情。所以呢，在日常生活中有咳嗽的人需要禁忌酸性食物。第三是高盐食物，是咳嗽者务必忌口的。高盐食物中如果含有过高的盐分，就会刺激到人的呼吸道，就会使人的支气管黏膜造成伤害，并且当一个人处于咳嗽期间，喉咙会出现肿痛现象。如果这时摄入过多的食盐，就会导致咳嗽加重，不利于病情的好转。因此咳嗽的人要少吃高盐的食物。那么像那些腌制的咸菜那就属于是高盐的食物，一定要远离，要选择清淡营养的粥类或者是煲汤类，吃这样的可以润喉咙，缓解咳嗽，不再加重了。第4种呢，就是油腻食物。油腻食物中呢含有大量的脂肪，是不宜咳嗽患者食用的。如果咳嗽的人食用过多的油腻食物、油炸食物，这些脂肪呢难以被肠胃消化，这样呢就不但会给人的脾胃增加负担，更容易引起发炎，更容易引起痰热咳嗽了。特别是咳嗽还没有完全好转的时候，吃了这些油腻的食物，就会导致咳嗽变本加厉了。因此在有咳嗽的症状，一定要忌口油腻油炸的食物，千万不要禁不住美食的诱惑，伤害了您的身体。好，以上所说的4种食物呢，都是患有咳嗽的人必须忌口的。通过食疗法治疗咳嗽，是一种自我约束、自我调整的过程。在咳嗽期间呢，我们要食用温热且清淡的营养的食物为主。好，讲到这里呢，大家很多人呢就会说了，咳嗽的人这也不能吃，那也不能吃，那能吃啥呢？好，大家别着急，明天的视频呢，小曼姐将继续给大家分享，经常咳嗽的人日常吃些什么样的食物可以有助于咳嗽的好转。最后呢，请大家给小曼姐强烈推荐支持一下哦，您的支持是我创作的动力。明天的同一时间，咱们不见不散。